大家好，我是洛克。各位朋友有没有注意到一个奇怪的现象？那就是穷人越想存钱，却越存越穷；相反的，富人是越借钱，却越富有。这不是一个说笑的话题，而是当今社会的现实情况。想象一下，你是一个勤俭持家的上班族，每天省吃俭用，甚至还舍不得买鸡腿便当吃，直到月底的时候，好不容易终于省下了一点钱。你开心的把那些钱存入你另一个银行账户里，就这样陆陆续续存了一段时间。但是当你终于想要利用这些积蓄的时候，你会惊讶的发现，你的钱已经被通膨一点一滴的吃掉了。你的钱就像是夏天的冰淇淋一样，一直在慢慢的融化减少。虽然总金额不变，但购买力确实是下降了。再来，我们转向富人，富人们很善于利用银行借贷，不断的扩大他们的财富。对富人来说，就好像在玩一场资金游戏，只要透过借贷，就能不断的增加他们的财富。因为在银行的规则里，越是有钱的人，可以借的金额越是庞大，相反的，你越是没钱，甚至是没工作，想透过正常管道借钱根本是不可能的事。这种状况很令人搞不懂，对吧？这其中有很多深层的原因，无论现在你是上班族还是富人，我都将解释这个有趣的现象，而且毫不保留的与你分享，请各位朋友一定要把影片看到最后。故事是这样的，有一个叫小明的上班族，他生活在一个大城市里，日子过得平平淡淡的。不过小明上班勤奋而且节俭，他每个月都会固定把一部分的薪水存入另一个银行账户里，作为他的储蓄备用金，希望将来能够用这笔钱来改善他的生活。一开始，小明的储蓄计划似乎进行得蛮顺利的，他的钱包也慢慢变得更重了。他感觉到自己正在朝着更好的未来前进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小明渐渐发现到一个奇怪的现象，就是他的储蓄进度似乎变得越来越缓慢了，甚至有时候还需要从账户里领出一点钱来急用。所以他开始感到困惑，不明白自己的储蓄为什么这么难以增值。于是他请教了同事中投资经验丰富的老李，希望能找到解答。老李仔细听了小明的困惑，然后微笑着跟他解释：小明，你所储蓄的钱正在受到通膨的侵蚀，通膨就像是一只无形的黑手，它会不断的降低你钱的价值。当你把钱存入到账户里，其实相当于把它倒入一个无底洞，因为你的钱会一点一滴的失去购买力。小明一听，脸色马上大变，他明白了自己的储蓄计划有多么荒谬可笑，所以他决心要改变，要寻找一个更好的方法来保值和增值他的钱。于是小明开始研究投资和理财，更学会了如何将钱用于不动产和股市，利用银行的借贷，把杠杆拉高，所以只需要用一点点的资金就能开始操作房地产。后来他也不断的学习提高赚钱技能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小明的财富开始稳步增长，并且超越了他的最初储蓄的目标金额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储蓄虽然重要的，但如果只是依赖储蓄来实现财富自由是不可能的。对于要如何应对通膨怪兽和日常开销，我们需要学会如何聪明的投资和运用我们的资金。就像小明一样，我们可以透过积极的学习和行动，改变我们的财商，改变我们的财务命运，来实现更好的生活品质。有句话说得很好，你不用很厉害才开始，但你要开始才会很厉害。如果你想要学习以上这些方法与技巧，你首先要做的就是相信自己，帮自己点个赞，帮这部影片点个赞。那你看到最后，如果觉得这个投资方式是对自己有用的，那我真心的祝福你能早日达到财富自由。而这个频道是专门帮助要成功的人，而不是想成功的人，因为要成功跟想成功，这之间的差别就在于行动力。如果你以后不想再错过这些资讯，你可以跟其他的朋友一样，跟我的想法做连结，免费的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。那就让我们继续的看下去吧。在财务管理中，选择投资的方式是关键。穷人储蓄，但是富人善用借贷进行投资，特别是在房地产和股市里，这两个领域提供了许多财富成长的机会。现在我们就来了解，为什么富人变得更加富有，而穷人则更难实现财富增长吧。房地产，利用借贷建立实质资产。富人明白，房地产不仅提供住所，
还是实质资产的重要来源。当他们投资房地产的时候，他们看重的不仅仅是一个房屋，还有它的增值潜力。以这个小故事为例，小明是一位富有的投资者，他在都市里的一个蛋黄区地段买了一间电梯大楼的物件，利用房屋贷款的杠杆，买房的资金只需要1到2成。刚开始的时候，小明只是把房子租出去，每个月赚取稳定的租金。然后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个地段的房子变得越来越受欢迎，房价飞速的上升。小明在出租个几年后，决定出售这间电梯大楼，然后卖出后就赚到了当初投入成本的3到4倍的利润。这个故事不仅显示了房地产的潜在增值，还显现出富人们善用杠杆的贷款工具，利用最少的资金换取最大的报酬，这才是富人财富增长的做法。股市，利用资本市场的力量。股市是另一个吸引人的领域，股市可以让你参与企业的所有权，从中获得可观的价差和股息。但股市也是一个可怕的地方，因为通常赔钱的人会比赚钱的人来得多很多。老陈是一位成功的投资者，他在股市中积累了相当丰富的经验。最近他分析了一间新兴的科技公司，当他想买入这间公司股票的时候，老陈却发现他的资金不太够。不过好在他早些年已经买入的数间房地产，这时房地产就派上用场了，所以老陈就去银行增贷出了一笔资金。当他首次买入这间公司的股票时，那时候的价格很低，不过以老陈对于这间公司了解，公司的一些基本面获利状况，以及对于未来的趋势，让老陈相信未来这间公司的股价绝对会一飞冲天。随着这间公司不断的成长，股价也迅速上升，使老陈获得了可观的回报。这不仅仅是一个赚钱的故事，也强调了富人对于股市投资独到的眼光和耐心。厉害！风险和回报，富人的平衡之道。这些成功故事的背后也是有风险的。富人之所以能够在房地产和股市中获得成功，是因为他们懂得如何平衡风险和回报。他们不会盲目投资，而是根据深入的研究和策略做出决定。股市有高风险和高回报的特点，正如老陈所指出，他不是随便投资，而是仔细研究并投资在有潜力的公司。同样的，房地产市场也是有风险，只不过是风险相对于股市来的小很多而已。所以富人们知道这些市场提供了大量的机会，只要他们能够适时买入和卖出。结论：平衡是关键。富人之所以变得更富有，并不是因为他们不储蓄，而是因为他们懂得如何善用借贷，投资在有潜力的项目。富人了解风险和回报之间的平衡，而且也相信长期投资的力量。穷人可以从这些例子中吸取宝贵的经验。储蓄虽然重要，但是善用储蓄和借贷，投资在实质资产和股市市场，也是实现财富自由的途径之一。正所谓知识的落差，就是财富的落差。投资自身永远比投资任何标的更重要，因为学到了就永远是你的，别人想抢也抢不走。各位朋友可以观察看看那些试图阻止你改变的人，观察一下他们的财富状况。如果他们并不富裕，那他们说出的一些话又有多少参考价值呢？其实房地产跟股票的操作方法需要真的去执行后，才能去体悟其中的道理，因为有可能表面上听得懂，但实际操作上又是另一回事。所以希望各位朋友们可以在投资的道路上少赔点钱，少走点弯路，慢慢开始转变为大赚小赔的模式，持续的在投资市场中获利。也希望各位朋友们能加快财富自由的速度。其实穷人越穷，富人越富，指的就是马太效应。马太效应这个名称的由来是出自于圣经中新约马太福音的故事。在故事中，一位贵族要远行，临行前找来了3个仆人，每个人根据能力的不同，分别给予了5000两、3000两、1000两银子去经营生意。一段时间后，贵族回来了，发现前面2者获利都是翻倍，只有第3个仆人把钱直接埋到了底下，完全没有利用这笔钱。这时贵族奖赏了前面2位仆人，严惩了第3位仆人。所以马太福音的结尾是指好的越好，坏的越坏，多的越多，少的越少，强者越强，弱者越弱的一种现象，也是社会学家和经济学家们常用的术语，反映当今的社会现象是2极分化，富的更富，穷的更穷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，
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找到一两句话是有用的，能够帮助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那么接下来每周三晚上9点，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房地产投资、股票投资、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讯息。如果你不想要错过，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。我真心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各位朋友们，早日达到财富自由。好了，我们下礼拜三见咯，拜。